小小波，在小小的垃圾堆里你在做什么挖呀挖呀挖，挖出小小的我睡觉的家。甜甜波，你在做什么？挖呀挖呀挖，在干嘛？就是你这个女人，每次都把我的家掩埋，害我每次都要挖呀挖呀挖。你是不是一个小饭团？你是一只大白面包，大面包，对不对？这样不就可爱呢？别以为夸我就可以掩盖你埋我家的事实。你好可爱哟！